的确，非常时期，不少民众尽量减少外出，让宅配订单也跟着爆量。不少生鲜蔬果根本无法及时配送，还好现在有计程车队加入行列，趁着现在载客量比较低迷的同时，他们化身为物流车，和双北农会合作，只要配送地点是在双北市，无论是常温还是冷藏冷冻的包裹，再远都会直送到府。就算出车一趟，一个配送点运费只有120元，但是也是不无小补。那另外还要来看看五星级饭店如何求生存，他们现在是自组外送车队，想办法为生计谋出路。大菜二，小菜四。本来该是送上宅配车的生鲜蔬果，现在一箱又一箱全塞进计程车里头。受到疫情影响，宅配业者订单爆量，生鲜蔬果订单根本无法及时配送，因此有计程车队干脆变身宅配车，和双北农会合作，只要是双北订单，再远都送。单点费用一次120元，加减贴补家用。这生意实在是太差了嘛，差很多。大概差了多少？差至少三分之二吧。三分之二很多哦，拿3万块就做1万块而已。我今天是跑7个点，跑7个点。这样够用吗？加钱？不够用，下午也要跑啊。那个这个冷冻肉肉皮。小黄温讲，变身宅配员，不止常温蔬果，冷藏冷冻肉品，只要车厢塞得下，通通来者不拒。毕竟疫情下讨生活真的不容易。但整体我们的派车量是少掉大概70%左右，得到的订单是大概是1000多份，动用的车可能会超过200台。三级警戒持续，各行各业想办法谋出路，就连高档的五星级饭店，像是台北喜来登、台北福华、台南精英酒店，也都纷纷自组外送车。对，主打餐点从制作到外送一条龙服务，想办法降低营运损失，在疫情遥遥无期下苦撑等待经济复苏。记者陈俊珍报道。